4月10号上午，随着成60174动车组列车准时从成都东站缓缓驶出，标志着川渝桂三省市环线动车正式开行。这也是国内首条跨省环线动车。这条新的动车环线并非新开通的铁路线，而是由三条既有铁路线组成，时速300公里的成渝高铁，时速250公里的成桂高铁，时速200公里的渝桂铁路。环线全程超1300公里，动车运行一圈时间为8小时9分钟。川渝桂环线动车首发司机蓝东说，这条环线动车线路受地形地貌影响有着独特性，并且环线动车经过三条线路，各线路速度不同，驾驶时要特别注意。作为我们两个司机呢，我们要做好一个搭档，要先从300变成200，200再到250，所以说我们从速度上我们要进行一个适应。成桂线的它那个区段是海拔落差较大，它达到2000米。渝桂线属于高坡地段，高坡地段呢，第一个我们要加强瞭望，进出隧道较多，有可能影响我们司机的盲区，这方面要求我们的精力必须集中。据悉，中国铁路成都局集团有限公司分别以成都、贵阳、重庆为起点，开行三趟动车，环绕四川、重庆、贵州三省市跑一圈后回到起点。对于有乘客担心乘坐环线列车是否存在坐反方向的疑问，相关工作人员表示，环线列车有固定的行驶方向，根据车票信息坐车就不会出错。三组车体呢，它每一组车体有自己固定的车次，这个车次是按照铁路行车的这种规则呢，它是有方向的，你只需要根据你车票票面的信息乘坐指定的车次，它就不会存在坐反的问题。三列环线动车共设16个站点，除成都、重庆、贵阳三个枢纽城市外，将在乐山、毕节、遵义、永川、荣昌等12个地级市停靠。川渝桂三省市环线动车的开行，构成了成渝间 1.5 小时、渝桂间2小时、成桂间3小时的快速交通网络。环线列车的开行呢，它让这个四川、重庆、贵州实现了更密切的互联互通，特别是对环线列车途经的中小城市，当地的居民会感到更多的方便，说走就走变得更加容易实现，拉动自西地方旅游业的发展，刺激消费，促进地方经济的有效增长。